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八拍哥哥。我们这次要来告诉大家，你们最常去的 Ultra、Tomorrowland， 甚至是 EDC、Cranfields， 这么好玩又有趣的音乐节文化，到底是从哪边兴起的呢？最早音乐节文化是记载于1858年的 The Field Festival， 英国利兹音乐节。当时还是处在古典音乐浪漫主义的后期，而只是单纯为了英国女王参加利兹市政厅开幕仪式所举办的。这是人们愿意走到户外一起听音乐表演的一个开端，算是蛮重要的一个契机。而后来欧洲各国也开始效仿，直到19世纪初期，中产阶级的兴起，古典音乐变得不再是皇室或者是有钱人才有的休闲娱乐。此时古典音乐以音乐节的方式开始在欧洲大陆发展，通常都是表演特定作曲家的作品，如巴赫啊、舒伯特、海顿或是莫扎特这类型的古典音乐。那么说到电子音乐节的起源，我们可以追溯到1921年在德国所举办的音乐节，而这也是世界第一个以电子音乐为号召的音乐节，里面所使用的乐器大多都是第一次世界大战后所遗留下来的仪器所改造。而人称电子音乐先驱的 Georg Meger 也在1926年发明了一种没有键盘的电子乐器，他也利用了这个乐器在音乐节中演出，这也使得大家感到相当的好奇，也对电子音乐充满着各种的想象及期待。电子音乐的历史看起来非常的久远，但一直都不算是主流文化，所以大部分的活动都在室内或者是地下室进行。说是音乐节，不如说他们是一个聚会，可能还比较贴切一些。有很多经典的乐团都是在往后二三十年才出来的。但到了1980年代，好事音乐席卷了整个欧洲，许多室内场地也都无法应付这庞大的人数。渐渐的，这种类型的音乐才开始正式的移家到了户外。而最值得一提的是1989年位于德国所举办的 Love Parade， 这个一开始是希望透过音乐来传递爱所举办的大游行，进而演变成越来越大的音乐节盛会。在1997年所举办时，更有超过100万人前来参加哦。而庆典当中所播放的歌曲正是当时最火红的电子舞曲。那我们来推荐几个我们认为相当具代表性的吧。第一个绝对是 Tomorrowland。Tomorrowland 是继 Love Parade 之后近期世界上公认最大与最著名的电音盛会之一了。自2005年来每年都在比利时举行，而它也因为真的是太多人想去了，近几年都会举办两个周末的活动，票都会卖得非常的好。举例来说，2018年就有超过40万名来自世界各地的朋友前往朝圣，在那里你整个周末都可以享受音乐。而 Tomorrowland 之所以会闻名，不仅仅是因为它所提供的精彩阵容，还因为它独特而且欢乐的氛围，配上极具创意的舞台设计，都能够让你沉浸在梦幻般的世界中享受音乐。如果你是 EDM 的粉丝，这绝对会是一个你此生必去的音乐节清单之一哦。OK， 再来也一定要讲一下这一个 Electric Daisy Carnival， 又称之为 EDC。EDC 则是一个遍布全世界的音乐节，在这边我们要强调一下 EDC Las Vegas 可是把整个主题乐园搬到赛车场的音乐节哦。除了可以玩游乐设施之外，灯光效果及视觉艺术都是它的特色之一，里面还有多个舞台，而且有各式各样的曲风。那在这边我们也要提醒一下大家，在 Vegas 的消费真的非常的高，大家去之前要记得做好功课及预算的规划哦。接下来一定要介绍的就是9月7号即将登台的音乐节 Cranfields。 Cranfields 是英国最大的舞曲音乐节，曾经得过最佳国际音乐节、年度音乐节及最佳大型音乐节的殊荣。那 Cranfields 的艺人阵容也是相当的多元，通常受邀的艺人演出风格也都不太一样。 Cranfields 是由 Cran Holding Company 这家控股公司所拥有。 Cran 这家公司也很有趣，一开始只是在夜店办活动，后来活动也越办越大，甚至还直接经营了夜店，更与许多的 DJ 合作，以 Cranfields 这个名字出了不少的 DJ 混音合集，其中很像菜头的 DJ 大佬 Paul Oakenfold也出了张 Cranfield 的合集，更获得2005年格莱美奖最佳电音舞曲专辑的提名。而 Cran Holding Company 这家公司在2012年也已经被全球知名娱乐集团 Live Nation 所收购。 Cranfields 自1998年开办以来，从25000人的规模越来越大，
到现在光是网络直播的观看人数就逼近百万，全世界都有 Cranfield 的踪迹。而 Cranfield 也即将在9月7号登陆台北的大都会公园，而这次的 DJ 阵容也是非常值得期待的，有了 Chainsmokers、Andrew Royal、Ben Nicky、Kata、Danik、Nick Martin、Slash It、WMW， 还有第一次来台湾表演的 IOARMNHMR。相关的 DJ 介绍，我们会在下一集一起跟大家说哦。其实还有许许多多的音乐节，但是在这一次的影片中，我们就不多做深入的介绍了。大家对哪个特别想要了解的话，也欢迎在底下留言告诉我们哦。如果你也喜欢我们今天的影片，请在下方给我们一个 like， 也记得要订阅我们的频道及开启小铃铛哦。我们每周四都会发布电音的相关资讯、DJ 知识以及编曲知识。那我们下礼拜见，拜拜。